嘿，你还在觉得 AI 工具没用吗？是不是每次试了，都感觉结果不理想？让我告诉你一个秘密，其实不是 AI 不行，是你没用对方法。想象一下，19秒内，你的文案已经搞定了。没错，19秒，你不用再挣扎怎么写出吸引人的内容， AI 会帮你搞定，省下至少 80% 的时间，而且1天内搞定10部行销影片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马上曝光，销量瞬间提升，根本不需要再烧钱找外包。这不行动，还要等什么？你的竞争对手已经走在你前面了。想要每月省下3到5万元，没问题。现在就行动，不然你只会被市场在后头。快来试试这个超强工具，让你的行销效果直接翻倍。